我是鄭朝方。大家对于我的印象是什么呢？音乐人，一个歌手，主持人，或者广播的主持人，调香师。OK，Anyway，正二代。甚至呢，我刚刚口罩还没有剥下来的时候，他们说：“哎，今天伯恩有来啊。”今天呢，我要来跟大家讲的这件事情，我希望大家在未来可以知道鄭朝方是客家印美学的创起还有发言人。什么是客家印美学呢？我想每一个人在一生当中做一件事情，把这件事情做好，相信他就算没有成功，他也正在往成功这条路上面走。客家印美学是我所创的词，这跟我的成长经验有关。我生长在新竹县竹东的一个非常淳朴的客家庄。我从国中之前，我认为这个世界就是客家的世界。念了新竹中学，三分之一的客家人，我们还组成了客家帮。但是到了台北大学法律系的时候，我们班上只有唯二的客家人。课堂上的老师有一次调查说，班上谁是客家人的举手，就是我跟另外一位。老师说，你们对客家人的印象是什么？班上同学呢就讲了一句说，是非常的小气。我那时候脸开始涨红了。接下来这位老师还说，他的先生就是客家人，他还奉劝我们的女同学说，千万不要嫁给客家人，除了非常不浪漫之外，还非常的辛苦。其实那时候呢，我非常非常的感到被羞辱。为什么？甚至比人家说我是正二代还感到更难过。我自己的客家的文化，我自己原乡的文化，竟然被这个社会上普遍的大众有这样深层的误解。于是我怎么做？其实呢，我在从小就有音乐的天赋，所以我就积极的往这方面发展。除了白天呢在念法律之外，在晚上我就到了餐厅去驻唱。在驻唱的同时呢，我拿到了三纸的合约，唱片公司的合约。第一个诱惑来了，他们希望我成为偶像团体的成员，所以很快的呢，我就得到了非常非常多的注目，甚至跟很多人同台来合作。最近很流行20年前的照片，我相信大家对于我身旁的女士更有兴趣，因为这个非常青涩的她。我在做后来呢，我做了第一张唱片，我就入围了金曲奖。但是我所入围的奖项呢，是最佳作词人的奖项。这一个奖项是跟所有的，不管是国语、闽南语一起同台入围。所以呢，客家印美学就是希望可以用客家的这个文化，然后进入到主流市场来竞争。我们不要所谓的语言或者是文化的保护。除了音乐之外呢，我也用我的另外一项兴趣和天分，我是一位调香师，我调制出了全世界的第一支客家香水，拿到了加拿大的品牌首奖，全世界发行它。其实客家之美非常非常的具有竞争力。透过串流平台，大家可以知道我们最近很流行的茶经，那甚至呢，不只是让客家人非常的感到好看之外，甚至呢，也让很多不是客家人了解到客家文化，了解到我们的韧性。客家可以走入国际，甚至呢，被主流来肯定，一直是我在做的事情，也是客家印美学的应景精神。我也因着金曲金钟，甚至跨界到了香水艺术的展现，我有了国际的合作。我被 LINE 的公司相中，成为了全球中文主题曲的制作人。我跟关诗敏一起合作。除了有音乐上的国际展现之外，
后来我到了欧洲，成为了一位调香师。国际的品牌，他们给了我一纸合约，16年的合约，并且会成为法国的公民，有机会拿到跟云门的创办人林怀民还有吴炫三一样的艺术文化勋章的骑士。大家听起来都觉得哇，这根本就是一个平步青云的人生胜利组。那为什么今天我会站在这边呢？我应该要在塞纳河畔喝着香槟，我应该在香榭大道阳光晒过这个树叶，我在那边日光浴啊。其实会来到 TED 的不外乎有两种类型的讲者。第一个，从低点到高点奋斗的故事，让我们非常的激励。第二个，就像我刚刚讲的，平步青云，然后看到他原生家庭，至于他人生的转折，他突破了什么，他改变了什么，这是郑朝方前半生的故事。但是接下来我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从人生很成功的时候，大家吹捧的时候，我走向另外一个转折，是一个低谷的故事，落差非常大的一个故事，郑朝方的勾行人生的晋级。大家看到这个右边哦，是 Nike， 啊，左边是一个勾，这都是一个勾。我的这个一刚开始的成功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在最上端的这个中端的部分。我今天不是要讲 Nike， 我要讲这个勾。我回到台湾之后，又是什么样的动机让我回到台湾呢？我那时候在英国的时候，跟我的另外一个好朋友，一个法国人哦，他叫 Christine， 他告诉我说，他要回到自己的家乡，要传承他们家四代的这个手工织布娃娃的这个手艺店。但是同时他也面临一个选择，因为他拿到了一个大家梦寐以求快时尚的这个副执行长，但他毅然决然回到自己的家乡。那时候的我，家乡的家东树、家乡的老屋、奶奶的福菜、客家的一切一切都在牵系着我。我面对了第二次的所谓的诱惑，第一次诱惑是偶像团体的邀约，这一次是非常非常好的机会。我告诉我自己，我不要忘初心，我要带着我的想法，带着我的改变，带着我一生的本领，回到自己的家乡来做改变。我觉得呢，回到自己的家乡最可以改变的就是公共事务的领域。我进入公共事务的领域的方式跟别人不一样。我参加了蔡英文总统的竞选歌曲比赛，我拿到了网络票选的第一名。后来他看到了我在客家事务的坚持，让我成为了中央党部的客家事务的主责人。他也知道我在媒体上面的展现，他让我成为了他的发言人。因为我想要改变家乡，我受征召成为了当时候2018年最年轻的县长候选人。人生最大的挫败才要开始，我以10%的差距输给了一位我可以叫爸爸的这个年纪的这个当选人。我那时候开始反省我自己，但是政治始终还是会找上你。民进党希望我再次的披战袍，在2020的时候来参选立委。这时候我们的秘书长罗恩佳他告诉我说，朝方你要不要考虑看看。基本上他是一个非常爱才惜才的人，他希望我到台北市每一个选区，只要没有征召提名的让我挑，给我2个礼拜的时间来考虑。后来他还补了2个观点。第一个，反正呢，我建议你跟蒋万安对选，一个是正四代，一个是正二代，你也不会比较差。所以呢，他就跟我这么说。再过来呢，
他说，就算你在台北市选输也是选赢。我那时候不懂啊，原来啊选赢就变成了吴怡农了。我这一次的选举从10%的差距变成只剩下1%的差距，也是 DPP 距离当选门槛最近的这个候选人。我始终告诉我自己，可能我是 B 型双鱼座，非常的乐观吧。就算到这个时刻，我始终知道我自己要做什么，我不忘初心，告诉我自己。第三次的诱惑，我始终抗拒，我留在自己的家乡，就像是现在一样，我要来告诉大家郑朝方的勾行人生和客家印美学。我选择了跟青年人站在一起。这段时间，我遇到了非常非常多的二代，有农二代，有工二代，有教育二代，有商二代，他们都用他的方式来改变自己的家乡。甚至呢，他父母的家业本来是夕阳工业的，因为他们的创新，因为他们的改变，让他们的产业扬帆带起，非常非常的精彩。那为什么他们愿意跟郑朝方站在一起呢？常常遇到这些朋友，他告诉我说，朝方，我觉得你非常的像日本的政治工作者，很谦抑，知道自己要做什么，该做什么。也有一些有欧洲经验的朋友说，我们觉得你更像欧洲的政治工作者，会非常受欢迎。因为呢，在欧洲民主非常发展非常的成熟，他们很期待有艺术文化或带着其他专业的人来从事政治，因为社会是方方面面的人组成的，政治也要方方面面的人来组成才会健康，不能只是法律念医的。我要怎么帮助他们？我要怎么帮助我自己？我期许我自己成为新竹队的队长。我做了节目，为这些青创朋友定制专属的立体名片，让他们在面对企业、面对陌生客户的时候有一个最好的背书。我也同时呢，我也是阳明交通大学的客座专家，我实现这个大学的 USR， 跟我的学生共同的来为这些青创朋友出书作传。更让我感动的事情是，因为我们的串接，甚至有两个非常棒的隐形冠军，我觉得他们也很适合站在这里。他们异业结合，产出了另外一个品牌，甚至在成品来上架。其实，大家对于我的家乡新竹有什么样的想象呢？护国神山群，有台积电，也不止这些。我的家乡除了是一个科技之都之外，也充满了人文之美，也充满了客家之美。我在下乡蹲点的时候，看到了一群很可爱的年轻朋友，他跟我说，朝方，你要不要来看一下我的老屋旁边有非常漂亮的仙草田。我说，哎，这个是我们常常喝的仙草吗？他说没有错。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原来我们的仙草长成这样。我看到这片仙草的时候，心中马上浮现的就是我在南发那一段一年的日子，薰衣草田，甚至普罗旺斯。我期待在未来，我可以跟这一群年轻朋友，从小小的一亩田开始，变成两亩田，甚至千亩良田，甚至成为客家的普罗旺斯。我想透过很多的社群的介绍，对于台湾的印象是什么？不如我们从世界的摄影协会的角度来看，他认为三大台湾必拍的景色，第一是101，第二是屏西的天灯，第三是来自新竹县的新埔的阳光捕手柿饼。阳光柿饼所散发出来的能量，就是客家的能量之美。那么当然，在未来，我也期许自己可以成为新竹队的队长。在今天，我不是要跟大家讨拍，
也不是要大家来同情鄭朝方，我是希望大家了解鄭朝方之后，一起来见证我未完待续的勾行人生，一起来见证鄭朝方迈向成功的这条路。谢谢大家，谢谢。